本期视频给他带来江湖车队撞车头号玩家，两支车队野期早已一波车站下来泼皮之后太猛了，当时到底发生了啥情况，跟随画面一起进入现场。头号车队隐隐就看见了正在下落的空头，如果对空头不感兴趣，那跟咸泥有何区别。说着头号车队就来到了空头底下，刚停止下来，天上就发现一架飞行器，前队恩号不说疯狂输出，空下来了。一波猛攻之下，莫微微轻松拿下淘汰王。从小地图可以看出，下面马路有枪声，说明刚刚也是有另外一波人参与了打鸟现场。头号玩家车队竟然是金马，一探究竟。看到了吗？画好了。一辆金色的载具，为了不打草惊蛇，头号玩家选择步行疾跑来到近点，但并未发现踪影。没有马路。在这跑，还在开，走了。是在来到江湖车队，没错，正是江湖车队参与了打鸟现场。江湖车队也是一波输出，只听爆炸，并未拿到人头。但是通过系统播报，江湖车队大概也是能够猜到被头号车队拿下。冷艳华猜测三上空头，头号车队已经站好位置，驾驶金马往另外处高点观察。前队下车驻足观察，并未发现任何踪影。江湖车队猜测对方或许已经离开此地。前队坐上金马，继续往前探索。不在这儿，他们走了。换位了，对，他们换位了。有车。头号玩家车队发现金马已经人气，从队友的标点来看，江湖车队的位置已经暴露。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你能全队拉至严点加枪，头号车队也能在你前方近点埋伏其中。说来也是凑巧，头号车队刚到此地，江湖车队就马上路过现场。头号车队前队做出应对，破壁突击手站在自己前面 ，M72 当枪输出，瞬间就被击倒在地。同时倒地的也有小泽，莫微微 M72 击倒阿旺，绿绿战神 K 也是极限状态下击倒李牧，来到 KK。K 视角仔细观察 ，Poppy 与小泽枪声发出的一刻瞬间倒地 ，KK 击倒铃木也是差点被击倒在地，好在微微与 KK 两人都有海岛冰叉，只需三秒便能做回自己。有雷星丢雷，恶心救队友，赶紧救。咱们回到江湖车队视角，在看到头号车队瞬间，前队反应过来，疯狂输出。阿旺和莉莉分别击倒波比与小泽，对方伸出斜坡之后，一波转弯便丢失视野。刚刚下车的李牧也是瞬间就被 KK 击倒在地。咱们来到冷艳华视角，可以看到在不开镜的情况下，视野能够看到对方，但是在李牧的红点视野下，是完全捕捉不到对方。冷艳华停车下车，迅速反打，金完 AK 一波输出，将 KK 打成丝线。而对方此时还有两人拥有战斗力。冷艳华判断对方不会给自己扶人机会，只得背水一战，干拉侧方。打吧。前方术后一人卡位，冷艳华提前枪压制对方，在最后的一波对套之后阵亡一次。没救了。来到 KK 视角，可以看到 KK 的血量也是极限状态下击倒冷艳华，而这个场面似曾相识，在之前与龙之队的一战中，翠头身为独狼，面对江湖车队三人猛虎之师，便做出了应对策略，疯狂起烟周围，浑水摸鱼。不过每个人的打法也是略有不同，而最后也是给大家献上一波 Poppy 事后的感觉。我好猛啊！我觉得过来抽你。对啊，马就火力炸。我是盲区。我刚要是跟你们一起顶上去，可能就不止倒鸟了。